这2天呀没有下雨，天气特别热，晚上你必须要开空调才可以入睡。所以今天小 F 呢要去露营，因为露营的时候呀，晚上睡得特别好，因为很凉快，就像国内的冬天一样。所以再热的天气，一去野外就 OK 了哟。哎，好啦，那我们出发了哟。现在已经进了山里面了，进了山里面，即使有太阳呀，也感觉阴阴的、凉凉的。等一下，马上就要到了哟。哦，能看哈巴带麦卡。现在中午，这边有一群当地人在这边喝酒，很舒服、很惬意的乡村生活哟，就是这个样子。你能听啊？还要点火的这个棒子，哇，这个20度还挺多的哟。把我的冰块放在我的小冰箱里面。哎，小鹅，Hello， 小鹅，走啦。这个营地上面都是做露营博主的，因为大家都带着三脚架，高高的三脚架架着，带了2面旗子，泰国旗子，还有一面他自己设计的旗子，不知道是什么，但是很好看。终于歇息了，累死我了！太阳已经下山了。Cause every time we touch, I get this feeling, and every time we kiss, I swear I could fly. Can't you feel my heart beat fast? My world is the last, need you by my side. Ôi,
哇，冰凉了，放了冰块爽多了，终于可以吃下零食了。每次搭完帐篷呀，都是累得不得了。然后吃晚饭的时间就是要生活干活，但是也很享受哟，这种单纯的、很专注的一件事情。照相机没电了，赶紧给我照相机充电！哇塞，现在天已经暗了，最美的时候。等一下，我就充电的时候就赶紧开始生火了哟。然后一会儿就要开始我今天的烤串串了。Hello， 拜拜拜。终于插完了耶！小 F 还烤了这2个红薯，但是需要时间哟，慢慢的这样等。老是掉下来。这边刚刚撒了这个麻辣粉。F 的 BBQ 呢，早一天就把这个鸡肉就已经腌制好了，然后今天过来呢就直接穿好，然后放上我的小菠萝和鸡肉一起吃。我相信应该很好吃的哦。现在就等这个时间了。小 F 带了这个大葱，要烤这个大葱。我烧烤一定要吃大葱，应该很好吃。这是小 F 昨天在夜市里面买的这个猪肉烤串，别人家烤已经做好的 sauce， 然后这个是鱿鱼，等会儿呢热一下也可以吃哟。好啦，那我现在要开始吃了哟。新的。今天小 F 带了 Margarita， 韩国的这个桃子米酒。哇，好香啊，都是桃子味儿。哇，充满了这个桃子味的香气。今天小 F 可以喝一整瓶，好吧？吃我的烤串串哟。小 F 的 BBQ sauce， 哇，辣辣的，蘸什么呢？蘸这个。哎呀，蘸呢？太辣太辣了！小 F 忘了放这个冰块了耶。干杯！这个辣味啊！你们喜不喜欢吃烤大葱？我觉得北方人应该比南方人更喜欢吧。烫！哇，全部都是老外耶，10几辆摩托车。哇，泰国人
们做的 sauce 怎么那么好吃？有番茄酱。大葱有大葱。哎，好嘞，拿到我的帐篷那边去。这儿，哎，红薯。现在已经9点钟了，不过今天小 F 在家干活很多，所以呢，生活的时间也很短。今天终于在9点以前全部吃完。好甜哟！我最喜欢这种红薯，特别甜。咖喱虾薯片，泰国特有的口味。泰国都喜欢吃辣辣的薯片。耶！不辣耶，口味有点小咖喱，还有点香茅的味道。这个推荐你们去买哟，很好吃。今天的星星其实挺多的，刚刚小 F 还看到一颗流星，不是这样子过去的，是这样子，然后这样子走的，所以一看呢就不是飞机嘛，因为挺远的。这个滑行的感觉有点像 UFO， 在山里面都能看到各种各样的星星，很有意思。这个营地呢有热水器，所以呢，如果冬天的话，洗澡就不会怕冷哦。妈妈，哎，听听呢，困惊阿来卡，哎，困哈阿来卡，看见了，2只妈妈在我刚刚那个烧烤的地方，他们过来找食物了耶，嘿嘿，我照着它，有2只眼睛闪闪亮哟。现在开始下雨了耶。小 F 现在正要去洗漱，然后就下雨了耶。好，啪，赶紧拉这个贴幕，把这个水往下游。这个雨就是说来就来，在山上就是一阵风一阵雨的。今天晚上就听雨声入睡了耶。现在外面的风超级大，刚刚小 F 的天幕一边被吹走了。跟大家说晚安以后，接着小 F 就忙不停呀。哎呀，下这个林冰。太恐怖了！第一次小 F 遇上山上的风这么大，这么急。我现在要坐在这个帐篷里面坐镇。我觉得如果我不坐在这里面的话，我的帐篷都被吹跑了，很可怕。刚刚小 F 看一下，天哪！这个风，哇塞，吹走了！什么东西倒了？我要出去看一下。妈的！哇，超级恐怖的雨声耶！这个雨一点都不浪漫了呢。Hello， 小瓦迪斗潮。哇，看早上的风景。Hello， 躺在公咕噜玩耶。
现在小 F 呢就等炭烧好，然后我要煮个鸡蛋。哇，这个烟好大哟！到小 F 趁煮水的这个时间，稍微收拾一下这个帐篷里，等一下太阳一上来就非常热了哟。刚刚烤的咖喱，喂，卖相不好，但是特别香。再放一个麻辣口味的，小 F 没有试过，但是。喂，哇，小 F 的咖啡，不好看了。是不是太美了？在这个地方喝咖啡，买奶子，再一个，麻辣的。好啦，小 F 收拾好啦，跟这个营地 say 拜拜喽。我们下支影片见哟。